是挂腰带，皮夹插后边口袋，黑框的眼睛有几千度，来海边穿西洋裤，他不在乎，我却想哭，有点无助，他的样子像刚出土的文物，他烤肉竟然会自带水壶，写信是用江湖走起路，一不注意就转手了，不想输，就穿辛苦，我也要等，我也不能让你再走寻常。给他们拍这个 MV 的目的是因为我不要我的学生只是每天只是读书啦，然后啊面对考试啦，然后我希望学生们有多元化的那个知识，还希望他们学会跳舞啦，学一些音乐的东西啦，然后这个是为什么这次我们会拍这个阳光宅男，然后去到不一样的地方，然后拍出来的这个 MV 呢，等到他们看到这个 MV 过后，然后会觉得说有一点成就感啊。我是希望学生有成就感啦，因为毕竟我做了那么多东西，都是希望说，在孩子的成长过程中，然后
他们一些学生可能会觉得说自己读书的不是很好，可是从这个拍摄的过程中，他们可能会有一些学生，他们觉得，哎，我其实蛮喜欢跳舞啊，我其实蛮喜欢唱歌，因为我们的活动还会去到好像苏西亚啦，做一些苏西啦，还是去一些不一样的地方玩啊，然后他们会看到不一样的东西，然后会给他们一些启发吧，然后这些东西都是我们不知道的，然后我们尽量做，然后可能有一两个学生成功的被发掘到了，然后基本上就是算我们的成功。